好的，我们这边来看一下 MRC 对阵微博的第二局下半场啊，这里瑟瑟是变阵了，没有搬掉前锋，而是搬掉了机械，那么放出了三猛男配调香，这套阵容就突破口在前锋身上了，前锋和守墓相对来说感觉要好抓一点，他这里这套阵容没必要带那个淬火了，带个追猎吧，带个追猎可能会好一点。我们看看瑟瑟这里开局的一个刷点啊，往小迪老师这边走是个调香，一个镜像头，哎，投过去，调香师被发现，守墓人也在这边附近，怎么说？一走，哎，小迪老师在蹲，在蹲，在蹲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看见了一个调香师，看他这里是怎么破这个箱啊，闪现破箱还是镜像破箱，这个是很关键的。一个镜像是马上能好，但是这里一个弹板加速再往前走，佣兵这边甚至在翻护臂流出来，准备打一个套路，哎呀，佣兵翻了一根针，吃了一刀，这个针有用了呀。刚好这个针说，哎，本来翻了一个针说牙子怎么这么东西，然后现在这根针刚好顶上，哎，骗一下想骗香，但是正好在交互的时候，佣兵这里先修机，先修机追的话，这个地方有香水，三瓶香水捏在手，你也不太好交闪现啊，这闪现交了顶个香水原地起飞爆炸砰那种，一刀香水顶掉，哎呦好稳。追前锋其实是最好的，这里追这个调香师感觉有点难，那这边要准备香水来破调香师，三瓶香水溜完以后可能可以去中场再来换一个护臂玩，香水先放等五秒钟，有镜像闪现过来，香水结束，好，这里佣兵开始扎针了，打，哎呦，还兜了一圈，还兜了一圈，哎，香水好了，哇，这个调香师，我，哦，待会儿去捡护臂了，完了呀，心态爆炸了，这瑟瑟可能凉了，现在是透心凉，往中间走，还有三个护臂在中间，这贴着脸上面两刀没打到，小迪老师这一把又塞起来了，小迪老师的调香。又要来了，又来了！我帅不帅？我帅不帅？对，帅帅帅帅帅帅帅！一根针把佣兵自己扎满，佣兵开始修机，一个镜像头打一刀，还没打到，再追，终于打到了，拉死角！啊，这个局难受了呀！保平吧，想办法保平，这个平还有点难保，切到脸上，要下一个镜像才能拿下这个调香师。我们看看这边调香师倒的位置，应该是救人位会把护臂带过来啊，感觉还在溜，还在溜，这个镜像转一下贴过去，应该到了，应该到了，到脸上了，哎呦，这万恶的调香师终于倒了，真的是万恶的调香师，最后三台机都有人在修了，我们看看谁先来救第一波，佣兵救还是这个守墓救，好，前锋来救第一波，前锋来救第一波，前锋救完以后回去修机，这样的话呢，咖哥的电机能点完，然后换上护臂过来，把护臂送到小迪老师手上，小迪老师带着护臂准备打开门战，应该是这样的一个安排思路啊。拉球，哎，这里清唱这波球是想要反拉来撞晕屠夫，打一个无伤救，没有成功。你说保平有没有机会吗？我觉得还有机会啊，一刀好的，就看开门战的时候这三个护臂怎么说了，这三个护臂如果说起了奇效能够拖够时间这一把，哎，这里想要找前锋，看前锋，前锋还想回来搞事情，电机压好了，快压好了，瑟瑟这边一刀板子一砸，亮不亮，亮机，调香师，哎，又躲，这调香师被找到了，一刀没打中，再补，哇，哎呦，终于倒了，终于倒了，挂上，但是
可以有一个佣兵过来贴着呀，佣兵在这边卡着你，拿他一点办法没有，这佣兵还有薄命啊，这佣兵但凡把人救下来，这个结局更加不好说了。这里保住这一个切船过来找守墓，守墓当面下船一刀打走，门已经开了，门已经开了，佣兵弹护臂过去救人，头镜下切小相师，这里贴门，哎，先追调香，先追调香没有用啊，这佣兵把门开了，看一下，哎呦，佣兵开了，应该三跑了，三跑的话可以恭喜一下这边的 MRC 啊，应该是没了，应该是没了，那这小迪老师 C 起来了啊，我们没有看到这个换道具的那个小迪老师，你看我秀不秀六不六，哎，你这一个看到没有，咔哥大拇指666666666，这大拇指数的，我就跟你们说打我的调香舞，哎，你看，哎，听那个叫什么九半仙，哎，我这几个人啊，笑了，2-0抬走，哎，清唱也笑了，哎呀，这一轮这麻袋藏了好久都没机会套人，走了。